家早上好，我是杨凤姐的女儿。你叫什么名字？我叫佳佳啊，这个是为谁？我们家老公为你做的，知道吗？这是我们俩的，但是你也可以吃哦。原来我也可以吃呀！还真软和，这个真的忍不住就想掐一把啊！今天是星期几？今天是星期六，不上班。这是我们家欧巴上次做的香肠。多不？最幸福的时刻就是周末的时候，陪着家人一起吃早饭。哪个好看呢？你觉得呢？这个好看，给他吧。我老公是完美主义者，什么东西都要追求完美。他对别人的要求完美，对自己要求也要完美，但是有的时候会对自己的宽限程度会大一点。对嘛，宽于律己，严于待人呐。你也是。切面包啦，切吐司。闺女，你要拿，你要哪个？等一下，这个刀是弄好的，你再拿。又切到我了。给大家看看我闺女的头发，看，太帅了。这个是漂的。漂多匀，我整多匀。第一遍用的漂的那个剂是黄色的，然后他这次就再染了蓝颜色。Heute ein Weizen-Dinkelruchmehl Ciabatta。哎呀，Weizen 就是一般正常的白面粉 ，Dinkel 是德国的特有的面粉，然后它比较吸水分，所以它比较有嚼劲，它的筋度比较好。看。很松软。妈呀！哎呀！哎，再切一个就够了。哎呀，太软了，你看软的，刀不快呀，你根本就切不了。哎呀！自己做的面包就是不一样，看，放大给大家看看。It's a little bit different, right? Here is a little bit katzig. 黄。I don't know. 看，我要2片，一片是另外一个面包，一个是吐司。看吧，我要做三明治。看我闺女这个脖子上都是，哎呦，闺女这个不对劲啊！看看我家闺女干活啦，小心头发掉里头呀。头发掉小小的都懒。大家看，今天的风一到下午4点才能结束。这个就是有点飓风啊！昨天很多地方的树都刮倒了，住在森林里头的山上面的人，就是有的都就是瓦片屋顶上的瓦片都刮飞了，就是已经给出警报，就尽量不要出门。你看这现在还在刮，在这里感觉不到太大的，但是到森林里头或者树林里头你就觉得了，因为树林里头有很多的老的那个树，一不小心把你人砸晕了都不知道。所以我在家呢，今天就干了这个活儿。看看我养的蝴蝶兰，也不知道是怎么的，它就变成这副样子了。然后它一直长，那种跟粘液似的。你看蜘蛛网，它就不透气儿嘛，可能是。你看这长得疙疙瘩瘩的，所以我今天打算都给它剪一剪、修一修，该弄的弄，动起来。你说这些都是有生命的，咱们不能让它就这么。就是凋谢掉，是不是？现在是下午5点钟，现在风终于小一点了。明天可能应该有几率比较大一点，可以去找蘑菇了。饿了，有点饿了，我要吃点那个吐司面包。我们现在出去买菜去，今天晚上吃烧烤。看看我的小花花，这个长得就是没有在那个地底下长得好。看这个也是，然后这个呢，我这边也有，这种呢是我去年买的种子撒在这里头长出来的。天气现在风还是有一点，你看这个乌云呐，说明天一天要下雨。我们到超市了，大家看看这个天气。我说明天要去找蘑菇，我老公说明天天气相当不好，你得小心啊。今天买了一盆这个小花，跟我那个紫色是一个品种。
现在物价飞涨的时候，我们一般都会买它会特价的东西。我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跟我一样，像比方来说，可能家里头还有，你看见它在打折的时候，你就会多买一点放在家里头。像这些维生素呀，它有的时候会打折。现在今天这里头没有折扣，那我就不买了，因为家里头还有。像今天这个咖啡，它平时是6块多，今天是4块9毛9。我家里还有2个，所以我今天我再买一个放在家里头。有可能你家里头没有的时候，你去买，结果它没有打折，这样子还是不怎么方便的。会过日子的人不都这样吗？这个牌子的洗手液，它平时是1块2毛几，1块4毛几，还是1块2毛9的。像这个就可以这时候买一点。我闺女喜欢吃酸奶，你看这一桶才2块2毛9，这么一桶多少看看呢？看多大，1公斤。现在它都在特价，你看到没有？现在酸奶现在酸奶也贵了，跟以前比起来贵一点。看这边都有特价的就买呗。现在又是复活节啦，你看兔子多的要死。我跟我老公讲了，今年我可不要吃这个兔子了，那兔子不好吃。你看今年的兔子花样挺多的，还有穿豹纹的呢，看挺贵的呢。你别看这个，你看一个6块钱呢，所以浪费这钱干啥呢？买啥不好呀，非要买兔子。每年到我婆婆家，我婆婆会买很多兔子，但是我们又不吃，太甜了。买好了，准备回家啦。看看买了这么多东西，都是特价的时候买的。好的。这边人挺多的。看飞机飞走了，就在我们头顶上，可见我们家离机场有多近吧。哎，看这个天气真的好吓人，飞机估计是也挑这个时候风平浪静，赶紧起飞。像4月份呐，天气3月到4月这个最好是不要飞，因为天气变化太厉害了，坐飞机都吓人。到家了，我把这个给它种到这里头去，希望这个跟那个是一样的，长到这里面来。太简单了，一下子就给它埋进去了。因为这个土比较松，这里到时候再给它栽一颗，往中间一栽。像这种的话，我那时候就长偏掉了，要长中间一点就好了。那这个长得真的哇，它有这么多根儿呢，怪不得的。我可不可以揪一点出来呢？我来试试看。移过来了，很快呀！这个一撮子它长得，它真的是只要沾土，它就会长根儿。真的给大家看看。看，它会长根儿的，看到没？哎呀，像这样我都不用去买了，挺好的，都栽好了，不用花钱，真好。现在在做烤肉了，看我老公要加一点料，因为我们大家都是重口味，放一点超级辣的辣椒面儿在上面。这次买的这个上面它有带骨头的。这上面没有写带骨头耶。Steht nichts drauf. Wirklich nicht. Finde ich nicht gut. 对，它没有写带骨头的。然后我再准备沙拉，看一看，有芝麻菜、生菜，然后还有一点甜椒。刚才我切了这个面包和这个面包，哎呀，好软呐，真的太软了。看一看这个软的程度。太软，真好。这个就是孔有点大了，下次叫他研究研究怎么孔不大。你看这个，这种面啊就是好，它很锁水。这面包昨晚烤的就剩这么一丢丢了，一丢丢。我闺女不肯吃沙拉，哎呦，这年纪轻轻。过敏，我就看能不能吃，给你吃疯了。你看这孩子，你看这躺着了。你说你这躺着叫什么样子？女孩子家的，要有女孩子的样子。起来了，这边都准备吃饭了，你看在那边躺着。我闺女的这个，你知道？正好。这个带骨头的，就喜欢吃带骨头的，不知道为啥带骨头就是比纯肉的好吃。真的吗？
He liked with the clochen。 Really? 呀，好吃吗？这个口味怎么样？这个口味好吃烤的怎么样？看，我还可以再吃吗？还是等会儿呢？可以吃了吧？我们那个也快好了。我再吃。看一看这个肉好了，配沙拉是挺完美的，我觉得挺不错的。吃啊！快！ Möchtest du noch was ab? 开吃！ Mm. 吃吧 ，Good appetit！ 快吃！ Mm. 我今天喝了点小红酒。哎呀，太品味了，还有呀。哈哈，吃晚饭喽！好久没有吃烤肉了，你们是不是也在准备着要吃烤肉？粉丝坚持。看我亏你。敬请大家，来。Zum Wohl. Zum Wohl. Again, zum Wohl. 两封的，好喝。真的好喝。我觉得我闺。女刚才尝了一口葡萄酒，可是葡萄酒怎么有点苦呢？这也不是葡萄汁儿，葡萄汁儿是甜的，葡萄酒甜的就不好喝了。不赞同。不赞同你的观点。哎呀，好后悔，早知道买那个饼干了，现在好想吃。哎呦，吃你的饭。今天晚上8点。是铁。是刚才那个刷的那个铁丝球。妈。荤素搭配，营养美味。我闺女不吃蔬菜，不是不吃蔬菜，是这沙拉不好吃，我不喜欢。那吃点面包。拿着嘛，你放这会儿嘛。你拿嘛那我放哪儿啊？我拿着，你这么吃啊？放在边上啊！你看，看这会儿咋拿的？这猪肉还有点肥呢。一点肥。我也吃点这个面包，看这面包可软了。好吃。可能长时间没有吃肉了，没有吃这种烤肉啊。哎呀，我老公说这质量不咋地，但我觉得挺好吃的。看我闺女，家里没肉吃啊。你看啥家庭啊，吃这个酸奶都用桶吃。快吃吧，吃吧。吃好了，我闺女又来了一片，抹上厚厚的酸奶，草莓酸奶。意犹未尽啊！勤快的小蜜蜂，我也来帮一把，帮忙。看，我把奶酪拿出来，这2个奶酪是瑞士的，可臭了，但是很香。我们马上去看电影，今天看早一点，因为明天我要想去采羊肚菌。好了，祝大家晚安吧。也祝大家周末愉快，咱们明天见。希望我明天能如愿以偿的去采羊肚菌。